辉哥，你工资卡还没给我？我的工资卡为啥子要给你呢？家里要开销啊，或者你每个月转2000块钱也可以。你有工资了嘛？你不要老是想到我的钱，可以不？对不起，是我错了。你咋不说我的孩子呢？你也可以刷呀，你不要老是想着我给你刷，可以不？哎呦我的妈！咋没得饭呢？你没煮我的啊？你也可以煮啊，你不要老是想着我煮饭，可以不？哎，咋停电了呢？哦，我只交了半个月水电费，剩下半个月给你交了。你不要老是想着所有的水电费都是我交嘛。马上没水没电了，剩下半个月我回娘家住去。我们是两口子的嘛，有你这样子当老婆的？哎呀，你不说我都忘了我们两个是夫妻了，那我就搞不懂了。人家合租的哈，水电费都要均摊，你像个太合金公鸡一样，把你的工资收到。老是觉得我的付出是理所当然，没有共同经营婚姻，没有相互依靠、相互扶持，这还算夫妻吗？